天快黑了，现在我们去看一下烟火。啦，烟火开始啦！哇！
哇，酷！去年这个停车场人特别少，今年人特别多。去年就这么4、5家人吧，今年可多了。那边你看，大家都知道这个地方了，这个地方好。好了，看完了，我们回家了。